改片好了，改片煮完居然没啷个说水。往江北机场 T3方向。你们平时都问我，到了重庆在机场附近可以吃啥子火锅？今儿刚好在机场接个朋友，去吃个火锅。现在去吃火锅了。到空港那边的王汤了，来火锅，3个。哎呀，不知道点嘛？不点了，阿胶好香哦，不点。1扒2脆3绝。哎，晓得我要来鱿鱼和发鱿鱼都没得了吗？点个扒鸡脚嘛。毛肚点个2份，边鸭肠来个2份，雪花肉片儿，4嫩，嫩肉片儿，嫩牛肉，大火锅2份牛肝，再来个腰片嘛，再来个肥肠。里面有自助的花生，比一下看重庆最牛逼的花生怎么样？还可以，花生。这是啥肉？雪花肉片。长腿。中国人到都行。这个长腿和肥肠都好吃。什么酥肉？说哈是瘦肉哎。菜品看起不错。毛肚还没来哈，我们先把鸭肠来烫起。哇，它那是鸭肠，感觉像外头卖的鹅肠一样，好厚啊！鸭肠，他们那个鸭肠烫了过后还是没啷个说水的，25一份的鸭肠。他们那个鸭肠真的好好吃，巨好吃。做菜应该是鸭肠了吗？他们那个毛肚30块一份，2片的。他们那个毛肚那么大一份，30，我觉得还是值了。毛肚起来了，烫了还是很大片。他们那菜品虽然贵是贵了点儿，但是分量还大。待会儿来了，放点儿嘛。空港朋友推荐的一家羊好玩，毛肚鸭肠绝对是过了关的啊！毛肚鸭肠过了关，绝对都是标准的盛小馆。它鸡脚，白卤肥肠。我们还点了个长腿哈，好喜欢吃肥肠。扒鸡脚。肥肠啊，他们那个肥肠里面确实一点油都没得。但是有些又喜欢吃带油的肥肠，所以吃那个味儿啊，懂的噻。扒牛肉，这些扒牛肉好像吃完饭了。长腿起来了，长腿下饭。他们长腿好糯，我开始以为那个长腿很难嚼，我一嚼都嚼得断，太糯了。大腰片厚切。那个腰片确实有点大一大，跟我手差不多耶。腰片好了，腰片煮完居然没啷个说水。不。厚切真的很过瘾啊！他们鸭片好好吃，你们来尝一下。好吃，哇，好大呀！我发现他们那是做精致社区的，就是从毛肚到腰片，真的没哪一个菜是比较普通，都很优秀。就像空港那边那家火锅店，个个菜品都很强大。下一个胸口油，雪花肉片，感觉是松板肉。雪花肉片。外地朋友刚落地重庆，又带他到那家来吃火锅，是不是拉高了他对重庆火锅的期待哟？是不是？胸口油，他们那个锅底是很厚重那种。我说真的夸，那是我空港的朋友推荐的，想找个缺点出来我都不晓得找哪去找，可能都是那个饭太硬了。再整块那个厚切的腰片，那块没刚才厚哈。他们
们推荐里面有4轮，我都点了这3轮，这是嫩肉片、嫩牛肉，还有一个嫩牛肝。嫩肉片、嫩牛肉、嫩牛肉哈，它煮到后面都越煮越辣了。我们那个朋友都辣到了，我觉得外地来的朋友还是点个微辣吧。这是第几轮了？嫩肉片。它会不会放？有最后一轮，还有那个嫩牛肝，哦，牛肝好薄。牛肝哈，我不说它是牛肝，感觉像豆腐干一样。我刚从西塘过来，可能有7公里的样子，我还觉得有点不值7公里，但是我现在吃了他们菜品和那个锅底，我觉得7公里是值得的。这是凤尾腰花吧？这那个菜量确实大哦。他们那家菜品和味道都算拿到中心城区，都算很能打的。刚开始点菜的时候，我觉得他们价格有点贵，但是菜上来之后那个分量把我震撼了。如果说你真的有朋友在机场那边，或者说有外地朋友要在那边吃火锅，可以到那来试一下，就是那边在空港的羊泡馍火锅，真的可以。其实我平时很少来空港那边哈，那家也是一个小伙伴介绍的。美食侦探是你们，美食侦探真的在民间。你吃完吧应该？没有吃完，对不对？500多块钱了。最后有点没吃完，打了包的哈，一共594，比我想象中的便宜些。